今天给大家推荐一部由杰森·斯坦森主演的动作电影《冲冠一怒为红颜》，为救女友不得不完成一系列不可能的暗杀任务。机械师2，机械师是杰森·斯坦森的代表作，他饰演的角色有着无坚不摧的勇气、锐不可当的杀气、冷静、身手敏捷、动作利落、杀人于无形，有着强烈的个人风格，让人印象深刻。第一部里杰森还是个冷酷的杀人机器，第二部却是为了红颜重出江湖，出生入死。动作戏是亮点，简单粗暴，杰森的一身肌肉和硬汉形象实在太吸睛，跳海动作帅气无比，他精心策划、实地考察，来无影去无踪，手段高明，善于伪装，都是本片的看点，可以使观众在英雄救美的老套剧情中大呼过瘾。故事开始，机械师1中，杰森解决对手后，过起了无忧无虑、隐姓埋名的生活，生活很滋润，看看报纸，喝个卡布奇诺 coffee。但杰森也有苦恼，躲在沙发上，心里很痛。我不想做秃头，我不要地中海，我要做海王，我要做海王，我要做海王。有酒的地方就有姑娘，这部海王杰森已经名副其实，耀眼的秃顶散发着独有的气质，黑衣大眼妹的主动让杰森猝不及防。一番情感交流后，还主动拿出自己心爱的红色老人机。看到画面后，杰森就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。环顾四周，哟呼，周围全是情敌，正伺机而动。面对疾风吧！情敌数量越来越多，杰森无法再缠斗下去，在大眼妹的目光中展示了我们中国独有的绝招大鹏展翅，飞了，飞到了滑翔伞上，此处应有掌声。回到家后，看到自己的小游艇上有情敌，砰，全炸了。带上自己装备，来到泰国，找到了自己好朋友琼琼。躲在小黑屋里，察觉到黑衣大眼妹竟然是自己曾经战友的手下，事情已经明了。大眼妹的海王是战友恩恩。夜里，善良的琼琼呼喊着杰森，让他帮助解救被家暴女孩吉吉。杰森心软了，海王附体，因为大自然不可抗拒的力量，家暴男被杰森失手打死。杰森不光头顶亮，脑子还灵光，觉得此事必有蹊跷。在一番搜索后，发现对方也有红色老年机，竟然还有自己的帅照。在杰森的一番逼问下，得知吉吉是被战友恩恩胁迫的，用美人计让自己爱上吉吉，然后他们再抓走吉吉，威胁自己帮他们杀人，好计好计。于是杰森就绞尽脑汁，为了帮助吉吉解救那些被抓的孩子们，终于想到了对策，将计就计，假装情侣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，只叫人磕相许。虽然是假装，但是杰森已经爱上了这个心地善良的女孩，属实撒了一波狗粮。接下来就等待恩恩上当。果然，恩恩派出杀手带走吉吉，杀手拿出红色老年机给老大打电话，任务完成。为了接下来的计划，杰森只能面见自己的军火头子战友恩恩了。杰森只要帮助杀3个人，吉吉才会被他们放走。第一个目标，非洲最大的军火商黑黑，目标现在在监狱里服刑。得到情报后的杰森开启了天脑模式，制定计划，逃跑路线，不管敌人在何方，虽远必诛。杰森开始自己的表演，被成功抓进监狱。黑黑，男，50岁，非洲煤窑工程系，因煤窑太黑，转战卖烧火棍。戴着墨镜的黑人就是暗杀目标，无论在哪里都要锻炼身体，走出舒适圈，让自己更强壮吧。黑黑像往常一样饭后运动，监狱里竟然有不怕死的也想杀黑黑，老子就想举个重，你竟然拿小刀刺我。幸亏杰森小李飞刀奥义施展，救下了黑黑。黑黑小脸吓得更黑了，在恍惚中和杰森成了好兄弟，还专门邀请杰森一起探讨人生理想。森森，等我成为了非洲的老大，你就是我的2当家的。杰森不为所动，直接赖死了黑黑。兄弟，对不起了，我是那种为女人插兄弟2刀的海王。海王杰森乃暗杀之王，万常黑黑造成中毒的现象，成功洗脱谋杀嫌疑。在混乱中拿出制作的微型炸弹，自己涂抹上宝宝金粉，成功跳海逃跑。动作系数10分，落水水花10分。杰森乃是吃得粮中粮，方为王中王，满分，此处应有掌声。第2个目标，澳大利亚坏蛋头子克克，做什么事情都要有计划，了解对方各方面习性，这是作为杀手必不可少的硬性课程。克克，男，50岁，澳大利亚挖掘机专业，因被同行技术冲击，改行做了偷鸡摸狗的不正当生意。有钱人的生活就是这么枯燥无味。在楼顶建立悬空泳池，杰森利用毕生所学，大脑高速运转，解析泳池玻璃材料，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完美制造，破解药剂，不管干什么都要活到老学到老，知识改变命运。此时的杰森已经攀爬到了悬空泳池下，钻孔放入
破解药剂，融化玻璃。可可已经准备就绪，一头扎进了水里，像个小鱼一样游啊游啊游。炯炯有神的大眼四目相对，确认过眼神。我擦，是想杀我的人。但是可可已经来不及了，悬空泳池开始漏水，强劲的压力下，可可只能随波逐流，成为了翱翔在天空中的飞鱼，啪，摔没了。而我们的杰森又一次成功逃脱，任务完成，完美的计划，此处应有掌声。第3个目标，保加利亚美国军火商思思。思思，男，60岁，专业保密。杰森觉得思思不简单，这货竟然还有洲际导弹。杰森整理好资料后发现，如果把思思暗杀掉，恩恩就成为最大的黑货交易商，势力会遍布各地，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是时候计划一波。杰森运用精密的计算，终于闯进了思思的卧室。一番交谈，思思很快就同意杰森的计划，合伙对敌，利用思思的假死取得恩恩的信任，说干就干。高效率就是职业杀手需要具备的素质。一场爆炸声震撼了所有人。思思也被杰森暗中救下。杰森拿出本影片核心硬件设备红色老年机，成功勾引恩恩派出杀手寻找思思的尸体，确认是否死亡。杰森这边已经布下天罗地网，整个基地全部设下埋伏，恩恩的手下无一幸免，全部下了地狱。而恩恩这边发现事情的蹊跷，于是准备坐直升飞机逃离，游艇上也埋下了定时炸弹。等杰森前来救基地的时候，通一爆炸，自己就是最后的大赢家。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杰森已经提前赶到，开启狂暴模式，击杀船上的喽啰，并安排吉吉坐进救援舱，提前逃离。恩恩怎能是海王杰森的对手？用铁链绑住恩恩，杰森与时间赛跑，游艇爆炸，救援舱内的吉吉活了下来。思思也赶来查看现场，心里翻腾，海王杰森不能惹，这人太毒了。传奇人物难道就此落幕了吗？显然思思不相信。故事也接近尾声，吉吉回到了柬埔寨，继续教学着被救的孩子们。而此时我们的海王杰森出现，一抹微笑蕴含了多少情愫？不相信传奇海王落幕的思思，通过船岸的监控发现精灵的杰森没有死，面带微笑的，这货命真大。砰，你死了。喜欢的朋友点赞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